睡眠珍贵是由10种名贵中药材配制组成，每盒含10包装，每包含30克，成分粒粒分明，肉眼可见，100%无西药成分，每一包都是真空包装，所以无任何防腐剂添加剂。把一包睡眠珍贵放进650毫升容量的保温杯中，必须使用沸腾的热水冲泡。由于成分非常足量，可以把睡眠珍贵分成2杯，可以与你心爱的家人一同分享。记得哦，可以重复冲泡2次，最佳饮用时间在睡前2小时。